我是金光新，大鸟系列是我来宋庄创作的第一个作品系列。作品里边用的就是采用的一个，咱们大家都很熟悉的一个飞机，战斗机也好，运输机也好，是一个飞机的一个符号。另外一个就是一个古代一个儿童的那么一个形象。大鸟呢，其实这个画面里选用这两个符号的话，一个是很田园的，或者是很童趣的；另外一个很沉重，而且我选用的是那种黑白的，而不是彩色的一个东西，就是加重了它的一种很沉重、很强制的一种力量的这么一个意思，就是让这个画面形成一种反差，或者是一种矛盾冲突，就是造成一种很和谐，一种又非常不和谐的东西，这是两者之间的一种矛盾。一个是从那个形象上、形式上，它是两种。你看，比方画飞机是用了西式的一种表现方法，而且画那个小孩按照中国式的一种表现的一种方法，两种形式上的一种矛盾不和谐，再加上一种画面的不和谐，就制造一种冲突就破坏了一种比方说对于我个人来说，就是儿童时期的一种快乐呀，或者游戏啊，或者一种顽童时间的那个非常美好的东西，也就是说到大了，现在还有这种愿望，但是我也尽量的让它趋于游戏化。比方说，我会画这个小孩在飞机上打电话呀，或者打荡秋千呀，或者在飞机上做着各种这个就是正常生活当中的一些活动，我是尽量的让它游戏化，让人看了这个画面的可看性，或者是更深的一种去理解别的意思。画草莓这个也是飞机系列的一个编译也好，或者是再深入一点的也好，就是说我是会一开始画这人，后来又会考虑到别的东西，就是说我觉得这个水果草莓或者樱桃或者什么苹果都是一种很美好或者大家都爱吃的一个很好的东西，然后把它跟这个飞机结合在一起，也是同样造成一种矛盾，也映射着一种叫咱们平时讲的这个因果就取了这个水果的这个意思，然后一种因果关系在里边。我学了画画，又是做了那个摄像呀、编辑各方面，把这个电视里动的这个画面呢，潜移默化的在我现在的绘画当中都会能看到它的影子。尤其是你看我画的像这种，一看就像那个现在的所谓的3D 片或者什么造成的一种冲击力很强的一种，我觉得这是一个我也算是我的一个优势。像因这个里边就用到飞机的话，就可能也是在强调这个画面的它那种强力的一种思想的一种冲突，一种画面的冲击，大概是这个意思。不会像人家说，哎呀，你这个从什么哲学上啊，从什么这举几个什么国外的什么名字一大串，说的根本就不知道这人干嘛的。展览的时候有好多就是外边来的，他问我，你画的什么意思啊？又代表什么？我都不好跟你解释。我说这个东西咋说呢？啥都不代表，也可能啥都代表，怎么能说它代表什么？反正就是我想到什么就画什么了。就我考虑到刚才说那个过程，我考虑到我想画这个，就是当下这么一个状况，那我就画了。画了呢，我选了一个最适合的一个符号，小人跟飞机，也是这个两个不同的符号来表现我心里的一种当时的一种感受。这些就这样很简单。